靓仔，靓仔，打台球不建议使用的六个刑法，哦不是杆法。技巧一，黑八的进球路线被障碍球挡住了。用双进技巧的话，对准度要求较高，初学者容易失误。那么可以瞄准黑八，小力轻推即可。啊，只要障碍球没了，球就进了。技巧二，黑八的翻带路线被幺四七挡住了。用弹库翻带的话，对初学者来讲难度较高。那么可以瞄准黑球右侧，只要这么一打，啊，球就进了。有手之前非常好用。技巧三，长台贴库球难度较高，像这么打的话，对初学者来讲难度很高。那么可以先站着看好进球点，小力一推，红球就会朝着带口方向滚动，然后不小心这么一扫，啊，球就进了。技巧四，白球被挡住的情况，靓仔你是了解我的。用圆月杆法打的话，对初学者来讲难度较高。那么可以学哈登的后撤步，啊，球就进了。不过只能中午试，因为早晚会出事。技巧五，遇到重局面，远台后失诺够不着，需要用到高架杆，对初学者来讲容易吃杆。那么可以慎重考虑一下自己是为了什么，为的是进球啊，所以可以这么一扒，啊，球就进了。用了这招数啊，今晚就超度。技巧六，轮到开球了，像这么大力冲球，啊，天哪，呦，啊，砰起来，你听大声了，我是天安尼了。一颗球都没进，球开的散呢，对手轻台率就高。那么可以瞄准最后一颗球，这么一打，啊，给对手自由球，让他打。我操，屌毛，到你了，屌毛，自己打。靓仔，带点水果来医院看我，下课。